环球视野交叉观点，各位好，欢迎收看东方卫视的环球交叉点，我是主持人袁明。五天之后，奥林匹克圣火就将再次在鸟巢点燃，北京冬奥会就要来了。作为奥运格言加入更团结后的首届冬奥会，北京2022年冬奥会注定带有里程碑的意义。面对全球的渴盼与关注，面对国人集体奔赴的热爱，北京这座双奥之城准备好了吗？中国的奥运健儿准备好了吗？在近代圣火点燃的激越时刻，让我们一起走进今天的节目，了解一下。所以我一直觉得冬奥会之后，中国的冰雪运动会迎来另外一个台阶的发展。杨洋，中国首位冬奥冠军，北京冬奥组委运动员委员会主席。为什么上海没有自然的冰，但是冰雪运动开展这么火热，实际上就是它以社会化、产业化作为一个引领。严家栋，上海冰雪运动协会会长。北京冬奥会不仅仅是北京张家口延庆，它更是一个中国在举办的一个正大盛会。刘亚东，上海广播电视台特派记者。如果老是把奥运会和政治挂钩起来，动不动搞一些那个影响奥运性，对运动来讲它损失最大的。张耀，上海国际问题研究院研究员。2022年北京冬奥会进入倒计时，开幕式定于2月4号晚举行。从夏奥到冬奥，北京再次聚焦全世界目光。北京冬奥组委已正式发布竞赛日程中版，2月2号冰壶比赛将成为第一个开赛的项目，2月5号中国短道速滑队将在混合团体接力项目上向首金发起冲击。北京冬奥会共设立7个大项、15个分项、109个小项，即产生109枚金牌。目前，中国代表团将至少取得96个小项的参赛资格，共计190个席位，参赛总人数达170人。这些数字都创下中国军团参加冬奥会的历史记录。从1980年中国第一次派队参加冬奥会，到2022年在北京举办冬奥会啊，这些年来，中国不仅有一个一个项目上金牌数的零突破，还有就是中国人对于我们冬奥会、对于这些冰雪项目越来越多的被火一般点燃的热情。目前呢，我们看到有29支冰雪项目国家冬奥集训队的400多名运动员正在全力备战冬奥啊。我想先问一下亚东啊，据你所知啊，现在他们准备的如何？状态如何？我觉得这样，就是我们采访所有的运动员，包括这个运动代表团的成员，他们表达的最多的感受就是期待。一方面期待着自己能够把自己的状态展现出来，另一方面呢，还是期待着能够和国外的对手同场竞技。同场竞技这种状态上面已经说实话叫憋了很久了吧？嗯，而且在家门口，这个东西我们叫主场作战，是代表运动队当中主场作战的这种气氛是不一样的。所以还有5天，这种期待就得到释放了，确实令人期待哈。我想问一下严会长哈，作为我们上海人，觉得哎呦，这个冰雪跟我们好远，上海大概几年也见不到一场雪。可是我们知道，这一届的北京冬奥会，其实上海在其中的元素也是特别多的哈。那么上海的元素到底有哪些？上海人贡献了哪些力量呢？上海这个城市呢，说起来是个南方城市，但实际上从上海人的对冰雪的这种喜爱欣赏跟自己的参与来讲，一方面可以说是由来已久，另一方面呢，也是在北京冬奥会的推动下面又有了更加进一步的蓬勃的发展。咱们从将近20年左右的时间吧，国家这个层面呢就开始推动了北冰南展。北冰南展。北冰南展。嗯，那么在这个时候的前后呢，实际上上海也是做了一些积累和自己的尝试。比如说咱们现在上海已经目前有14块冰场，其中有2块，一块是东方体育中心，一块是原来叫世博演艺中心，这2块冰场它尽管不是常年冻冰的，这2块加上我们松江大学城那块冰场，先后实际上举办了很多世界级的比赛。其中我就讲一个赛事，2015年，就在申办成功之前，就北京冬奥会申办成功之前，国际奥委会专门组织队伍到咱们国内来进行考察。那个时候正好上海在举办花样滑冰世界锦标赛，我们这个赛事的成功举办，组织能力一定程度上咱们也为北京冬奥会申办成功
做了一点上海的贡献。太好了，而且您这么一说，我突然想起了前两天在新闻当中看到说，这一次北京冬奥会啊，这个颁奖的时候啊，不是通常都会有这个花束吗？都要给运动员，但这次很特别，说是用了一个叫做海派绒线编接技艺啊，就这种西藏黑宁港还编织成功的这个花，而且有什么玫瑰啊、月季啊、铃兰、绣球、月桂、橄榄六种花型，就是永不凋谢的这个花束哈。对，因为这是一个非物质文化遗产的一个项目，然后呢，这个北京冬奥会不仅仅是北京、张家口、延庆，它更是一个中国在举办的一个正大盛会，是那么每个方面，包括每个城市都有非常积极参与的意愿。那么整个花束就是由我们海派的这种这个编织，然后贡献的一个花束，这跟以往是完全不一样的，原来都是鲜花嘛，对吧？是。然后还有呢，其实上海造币厂，我们也上海造币厂，造币厂冬奥会的那个纪念币啊，我都没抢到，你抢到了吗？没有呢，我就准备去这个闭环里面去看一看哈。所以我是觉得，就是整个国家，每一个人、每一个城市都在为这些做贡献，而且都积极愿意参与进来。是是是。现在呢，在我们的节目当中呢，我们请到了一位特别棒的嘉宾啊，也是我们的好朋友杨洋。杨洋，中国首枚冬奥金牌获得者，为中国队实现冬奥金牌零的突破。23年的运动生涯中，他共获得59个世界冠军，是目前获得世界冠军最多的中国运动员。退役后，杨洋活跃在多个国际体育组织。本届北京冬奥会，杨洋担任冬奥组委运动员委员会主席。哎，杨洋你好。你好，你好，大家好。我们这个知道您是这个中国首枚冬奥金牌的获得者，而且在您的这个23年的运动生涯当中啊，一共有59个世界冠军啊。您曾经担任过奥委会的委员、国际华联的第一位理事啊。与此同时呢，现在您又是这个世界反兴奋剂机构WADA的副主席，也是我们本届北京冬奥会组委会运动员委员会的主席啊。那我想知道，以新的身份参加这一届的冬奥会，北京冬奥会，哎，你的最大的感受是什么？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吗？听您念了一串过去的经历，其实蛮感慨的，然后同时也非常幸运，在自己23年运动生涯退役之后，一直以不同的身份参与着冰雪运动的发展，然后又有机会能够在自己家门口办一届冬奥会，参与其中是非常非常幸运的事情。那我们想知道哈，就这一届的冬奥会，因为刚好碰到的是疫情哈，我们首先关心的是运动员的安全与健康，我们有哪些特别的措施来降低疫情对赛事的影响？首先疫情的健康的影响，除了北京冬奥作为，我们要做好相关的这个防疫工作，这个连续出台了防疫手册一以及防疫手册二。那么之外呢，要跟来自全世界的运动员做好这个相关的防疫手册的内容的答疑解疑。那我自己也是作为这个也被国际奥会邀请参加了世界线上的世界运动员的一个大会，几次参加吧，主要是在这个防疫这一方面跟大家做及时的沟通。到了中国以后，我们还要将这个运动员他在参赛的过程当中减少这个相应的这个感染，同时呢更重要的是也要这个和我们的普通的这个民众要有一个分离，因此我们这次做了叫闭环的这个管理，所有的运动员还有相关的官员代表团等等进入到中国都是闭环管理，只能是针对你自己的赛事的场馆的这个两点一线吧，酒店和这个比赛场馆。当然我们作为这个粉丝啊，我们还关心，因为每一届奥运会，其实我像亚东特别有感受啊，就是记者去前方的时候都会去探一探营哈，比如说我们的运动员吃的怎么样，住的怎么样，就这些保障方面啊，这届冬奥会已经做好准备了吗？这个杨洋有没有去现场看过这三个冬奥村现在怎么样了？冬奥村首先啊，虽然它三个不同的地方，首先我们的标准是一样的，这是我们在整个筹备当中就是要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另外一个刚才您讲的吃住行，这是非常重要的环节，每天运动员日常的这些生活的都是做好了相应的安排。
听说而且我们赶上春节期间也会有一些中国的文化的内容在里边。听说有678道美味菜品组成的这个奥运菜单啊，估计这全世界的运动员一定是吃的特别开心。我们上海还有三位嘉宾啊，他们也有很多问题想要跟您提问啊。我想先问问这个亚东，你有什么问题想问问杨洋啊？哎呀你好，这个到时候咱们俩就是在闭环里面见了估计啊。好呀，正好就是问一下杨洋，就在本届这个冬奥会过程当中，如果运动员他是出现了这种疫情的情况，怎么最大限度来保证他还能够继续来参赛和训练呢？对，这个就是在前期的防疫手册的规则里边都有明确的规定，如果一旦发生疫情了，运动员他的这个他是有标准的，什么叫发生疫情，他的比如两次测试是阳性，那么他应该接受三周治疗，那他最后如果在赛前能够两次测试达到阴性，他是可以参赛等等，那么相关的细节都已经出台了，运动员也都非常清楚，各个利益相关方也都非常清楚，那么都会在严格的按照这个我们之前达成的这样的防疫手册的标准去做相应的工作。非常好的问题。哎，说到这儿杨洋我就很好奇啊，我注意到你这两天在抖音上啊就是公开给谷爱凌打 call 哈、啊、当天才少女不是一件简单的事儿。谷爱凌确实也有很多人非常喜欢这个天才少女啊，粉丝非常非常多。那么除了她之外，您觉得还有哪些运动员啊，中国的这个运动员有可能在这一届的冬奥会上给我们带来惊喜的呢？你比较看好谁哪些项目？我必须要先说我们短道速滑。短道速滑作为中国的优势项目啊，是过去我们是为中国的冬季这个奥运会我认为立功蛮大的，毕竟13块金牌、我们占了10块。但这届奥运会上我们同样还是有一定竞争力，尤其在男子的这个、是五大竞吗？对，短距离五大竞也好，还是像这个任子威这几名年轻的选手在中长距离上，然后在接力上包括男女新增的项目男女混合接力，我们都是蛮有竞争力的。女子方面呢，我们近两年没有特别，因为比赛也比较少，然后年轻队员这个锻炼机会也不够多，现在除了范可欣其他大部分都相对比较年轻吧。但是我觉得也是有拼一拼的机会。这个竞技体育的特点就是它对结果没办法去预测，是，所以但是只要是有那个水平有那个能力就有机会，所以我也希望他们能够放开好好拼一拼。包括咱们上海这个比较有特点的雪车雪橇，严吉比较熟悉。然后这都是代表着南方的这个冰雪运动的发展，也希望他们能够在北京冬奥会上能有上佳的表现。非常令人期待啊！我们在上海演播室还有一位是上海国际问题研究院的张耀研究员哈、张耀，有些什么问题想要跟杨洋来交流？好，你好，杨洋。那么我们作为一个非专业人士啊，就是作为普通观众啊，那么我们知道那个中国观众以前对冬奥会不是太熟悉啊，那么我想普通观众一般他主要是看一个是结果，就是我们中国队会得到什么结果，另外一个是看热闹，哪些项目比较好看。那么你能不能向我们普通观众介绍一下其他有什么项目会比较好看啊，能够让大家对冰雪运动一下子把这个兴趣给提上来啊。好，那么还有一点就是说，就像刚才几位老师讲，就是冬奥会以后肯定会在中国民众中间掀起一个冰雪运动的高潮啊。那么很多家长、很多青少年可能会对这个很有兴趣。那么从您的角度来看啊，您可以给一些什么指示，就是说青少年如果要从事冰雪运动的话，他们需要注意哪些？需要从哪些方面去培养自己的一些兴趣啊、意志啊的这个角度？谢谢。张耀，两个特别好的问题啊。今天的这个主持人团队也是非常重量级的，我还以为您要问我一些国际关系的问题。有准备好了，稍等。我内心里准备了半天啊，原来是青少年参与冰雪运动的，非常好的问题，谢谢。我是冬季项目的运动员，我是特别的有一种想把自己家的宝贝给大家去分享的。就是有一些冬季项目可能我们水平不够高，但是你看了以后都会被震撼掉。比如说像高山滑雪，那真是勇敢者的游戏，跳台滑雪，那个我们可能水平都不高，但是我亲自上到过那个跳台滑雪的那个塔顶啊，很太震撼了。然后还有这种像那个花样滑冰这种非常艺术的非常美的，还有像我们短道速滑，我们叫冰上的 F1 赛车，还有这个耐力型像越野滑雪，还有冬季两项可以边滑雪边打枪的，对吧？那么还有像
像这个智慧和技术并存的，像这个我们叫冰上的围棋，这个冰壶运动。所以我觉得，冬季运动很丰富多彩，然后各取所好。这个我相信你只要关注，就能找到自己的运动。另外对于青少年的这个参与来说，其实现在无论是像我们做的社会化的俱乐部也好，还是说从这个国家的支持冰雪运动进校园也好，其实方式蛮多的。那么重要的是让孩子能够有机会去尝试运动，它本身对孩子来说它就是这个向勇敢迈进的第一步。所以鼓励孩子们多参与运动，我相信这也是这个我们这些家长的一个愿望。也是我们冰雪人希望能够更多孩子参与的这么一个机会。我们严会长也在现场啊，刚才也跟我们分享了上海这些年的在这个冰雪运动上的发展。严会长有些什么话题啊？借今天这个机会呢，我想说这么一句话，就是咱们回顾2015年申办北京冬奥会成功，那个时候杨洋也是在现场。是杨洋那时候还是挺怀对挺着个肚子，特别不容易。对，然后呢这一路下来，这个6年多的时间，杨洋也是做了很多的贡献，包括上海的群众性的冰雪运动的推动发展。我想讲呢，现在咱们谈的比较多，就是把这个冬奥会的这样一种结果遗产这种热情能够更多的来回到咱们日常生活中间来，推动上海乃至全国这个参与冰雪运动这样一个持久的发展。我希望这方面杨洋能够贡献出自己更多的智慧。对，杨洋还有什么计划吗？确实我们在三亿人参与冰雪，因为了2015年申办成功，向世界做了这样承诺，然后呢各级的这个单位包括政府都在落实相关的这个目标，像上海在冰雪进校园这项的这个也给予了大量的支持。但实际上我个人认为这个冬奥会之后，中国冰雪运动迎来了一个更大的发展。我们有一个叫可持续发展委员会的相应的一些报告，里边也大量的讲到这些场馆在前期规划就做好了，这个后期场馆能够利用，里边大部分的也是这个涵盖了这个全民参与的这样的一个任务。那么再包括我们在通过这次办冬奥之后，这个锻炼出了这些管理人才的这个队伍，那么都是为未来中国冰雪运动有更大发展做好了这个相关的基础。所以我一直觉得冬奥会之后，中国的冰雪运动会迎来另外一个台阶的发展。谢谢杨洋啊，这个非常精彩的问答啊，冬天里的一把火已经被点燃了啊，轻易是不会熄灭的。那亚东你自己又是体育记者，然后又是这个，一看您这样子就是属于一种经常健身运动的人士哈。对，你参加什么冰雪运动？包括你的家庭，你的孩子又从事什么冰雪运动呢？滑雪，因为只有你参与了冬季运动之后，冰雪运动之后，你才知道它的魅力所在，而且这种魅力是喜欢上之后就没办法改的。很简单一个例子，就是我跟小朋友在讲，就是你在陆地上不借助这种器械什么的，你随便你怎么跑怎么跳，你没有在冰上和雪上快。冰雪它其中有一个最大的魅力，就是让人体会到那种速度感，速度与激情，这是其他都没有所没有办法去比拟的。另外就是它跟大自然的接触，夏季项目呢可能有路跑还有公园什么的，但是冬季项目冰雪项目就是人和大自然的对抗。这是人类与生俱来就存在的一种内核。那么在冬季项目里面它能够找到这种感觉就爆发出来，所以冰雪运动只要是有条件、有场地条件、有机会，你接触之后就一定会喜欢上。我们一定也会在冬奥会之后带小朋友去我们的冬奥场馆去试一试。严会长在这里其实也可以跟我们再普及一下，就是上海啊本地啊，您刚提到已经有4块非常具有这个国际一流水准的室内冰场。那除此之外，听说上海的临港啊，马上要建一座非常高级的这种真雪的一个雪场，是这样吗？是的，咱们现在滑雪是呈现这样一种状态。非雪季的时候，以往没有这个模拟季的时候，那么就在室内的滑雪场。那么现在有了模拟季了，所以非雪季的时候呢，一般情况下，日常的可能比较亲近老百姓的，就在商场里头就有雪毯。所以现在就有这种模拟季，对，你可以帮助自己那个固定动作。如果要希望能够有时间周末的时候能够滑一次雪呢，就应运而生的就是这个室内滑雪场。
就是咱们刚才说的，就是有可能，就是咱们临港已经在建了，大概是今年年底明年上半年吧，我估计就会建成。太令人期待了。咱们很多人也在问，冬奥会之后会不会咱们冰雪运动的热情会下来？我个人认为是完全不会。就这个，咱们三亿人参与冰雪，已经成为一种政策的引领。场地的建设的支撑，你比如上海，为什么上海没有自然的冰，也没有，更没有自然的雪，但是冰雪运动开展这么火热，实际上就是它以社会化、产业化作为一个引领，它的群众基础是相当扎实的，所以我觉得这个热情还会一波一波继续往上涨。因为我看到有个数字，从2015年中国成功申办冬奥以来呢，已经有这样一个带动三亿人参与的目标，而且呢，目前全国冰雪运动参与人数达到了3.46亿。作为一个南方人，张耀怎么看我们的这个目标？关于冬奥会，我想就两个角度，一个从竞技体育讲，一个从那个民众的普及来讲啊。以后我想，这次冬奥会以后，大家突然发现，冬奥会其实是一个很有影响的运动常识啊，而且很多年轻人在方面可能会有很多那个想法。我觉得这个并不难，我觉得我们以后这个冰雪运动人才可能会有一个井喷式的爆发，因为你这次很简单，沙特阿拉伯这种沙漠国家、热带国家都派运动员来参加那个冬奥会。印度据说也有一名运动员。这说明自然条件它不是一个约束，不是个挑战。对，另外一个从运动的普及来讲，最主要是年轻人参与。那么年轻人参与，我们讲以前我们看奥运会也好，看体育赛事好啊，因为条件有限，听广播、看电视，我们更关注什么？结果，金牌拿几块？中国队拿几块钱？关注这个。现在年轻人，我们讲90后、00后，他关心的可能不完全这些，他更关心的是，就你这个东西能不能吸引人啊？冬奥会它有个特点，就是说都很炫那个项目，好看。所有运动员几乎都是从那种高颜值、高身材、好看。这个倒是张耀是一个。这个我觉得对年轻人的吸引会很大。冰雪项目能美颜，我倒是没想到，但确实是好看的啊。这个羽生结弦，多好看哦，多美啊！而且他的故事多励志啊，受了那么多次伤，居然还能够重新站在冰上。你觉得他这次能够获得第三届的冬奥金牌吗？我觉得实力还是很强的。你是以前参加过平昌，你有看到过他的索契平昌？索契，对啊，对，你也都有见过他在冰上的那个样子。这个是这样，就是羽生结弦呢，他真的是叫天才。你看他滑冰，你不要让他跳，他的滑冰就是一种享受，他跟别人不一样。他切冰的方式，你听他切冰那个声音，就是一种享受。他人刀和冰之间结合就是完美的，那你再加上他在空中这种动作，他的美术的这种渲染，他本身人的这种气质，他就是很有实力。但是冬季项目这个东西，你说是不是拿金牌，那就是另外一回说。对，就是好看，他拿不拿金牌已经不重要，因为我们已经享受到了哈。对，严会长怎么看这个问题啊？未来的谷爱凌啊、羽生结弦，您有没有看到这样一些好苗子的出现？或者说我们怎么样去大力的培养他们？市委办、市府办专门发了一个加快上海冰雪运动发展的一个意见，然后市体育局呢也有一个5年这个冰雪运动发展的规划，14、15的体育里面也都有，这是一个。第二个呢，我刚才说的就是咱们上海的这个特点呢，社会化跟产业化的推动的特点也是比较强，因为南方这个冰雪运动起步的比较晚，所以它的基础呢更加根植于社会群众之中。第三个呢，就是上海在不断地推动一些，顶级赛事的举办。咱们这次北京冬奥会短道速滑里头，这一次第一次设了一个男女2000米的短道速滑接力比赛，两男两女，这是在上海超级杯里面首次设的一个项目。就是最后被北京冬奥会采纳了。北京冬奥会设了这个项目之后，首先尝试是在上海超级杯。这样。所以上海市民是有机会最早能够看到北京冬奥会的相关项目的尝试。